老四啊，咱今天复习一下，老四啊，哎，你告诉老爷，他俩哪个是真的？老四，哪个是真的？老四，哪个能买火腿肠？带你看一下，哪个呀？老四啊，哪个能买火腿肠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老四，你家孩子，你家儿子真笨，你儿子真笨，什么玩意儿他呀？不好好学习啊，一点不好好学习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太笨了，这也啊。